备！南二部，跟我走。重甲车2辆，500米打，开机炮！别动！这些人移动了，你打死几个了？快点儿！亮子，看准了就打，打完就趴下，听见没有？开枪！我开枪！我说打！蹲下，蹲下！
们连长呢？没了。指导员呢？也没了，有狙手。从现在开始，全连由我指挥。你谁呀你？我邱少峰。邱少峰，你们还有谁？看着我，擦死他！告诉你排长，高地上方那颗大石头上，把掷弹筒集中起来，给我瞄准了轰！降你的职务是组织上的决定，是对你所犯错的惩罚。我闺女的事儿，是我们个人的事儿。今天翻篇了，我们两清。阿爹，我对不起三万，对不起您。你毙了我吧！对得起，对不起，都已经过去了。从今往后，你是你，三湾是三湾。好好打仗，好好做人。自己丢在地上的脸面，自己一点一点的拾回来。走。那谁？那谁呢？厂长有没有活的？那谁？那谁呢？看着脚底下，你管谁就那谁呢？叫你呢，团长让你开会。队长，我不叫那谁，叫我连长。
钻哪儿？自己找。装弹！装弹！开炮！开炮！开炮！拉炮栓！拉炮栓！炮栓在哪儿？炮栓不就在你脸上？拉炮栓！你打偏了！会了，我会了，把弹顶好！会了。等我指令，我来标，你来开火，听我指挥。装弹完毕，开炮！打压，没住！手段！装弹完毕，开火！呀！没住！你把炮口给我往上调一下。在哪儿？装弹的口，右边那个红色转轮。现在是上还是下？上！第一圈，再来一圈。第二圈，开火！中了吧？中了！继续装填。没弹了。装填！陈前锋，你找死啊！赶紧回来！是不是找死啊？40下面找一下，肯定有炮弹。找到了，找到的都是钱啊！炮口往上转2圈，开炮！中了，好，再来一发！
开炮！大爷的，我不怕你。装弹，开火！哎！敌人撤退了！看得这么清楚。赵贺，这东西怎么弄啊？你造吧！哎，这是首都啊，搁在古时候那就是京城，毁成这样式儿的，那都是老祖宗留下来的，这就是不打算让人过日子了。去年年初在通县，军委的命令一杆子捅到连队，那连重炮都不让用，你们还记得哪能不记得？这我在和平门看的通告吗？总前委发的。老崔啊，那是不一样的。咱们队伍的宗旨是守护国家，是守护人民，是守护好日子。那侵略者能一样吗？他们就是来搞破坏的。他看着来气，你说这大老美，家务事都挺硬的，咋就说人话不干人事呢？把人家拆了，他能捞着啥便宜？咱这次出国作战，那口号就是抗美援朝，保家卫国。就眼前这个样子呀，不抗能行？咱国内刚打完仗，这舒心日子才过几天呢，能让他们就这么霍霍？从6月份到现在也就6个来月吧，就这平壤周围，死了得有几十万人，作孽呀！咱们那边也不消停，炸弹扔在了鸭绿江北岸，安东炸死了几十个人，还把军舰开进了台湾海峡。他们天天吵着要文明，这落实到行动上，文明没看见，倒是净剩下野蛮了。我们的敌人当中，
有一些人是野兽，还有一些人连野兽都不如。但我们不是。我们来到这里，我们把血洒在这里，不是来抢肉吃的。我们在保卫我们的历史，保卫我们的文化，保卫我们自己沿袭了几千年的生活方式和文明传统。就像尹密将军和他的学生们保卫平壤那样，保卫我们自己心中的那一方净土。你的这些话，说真的，挺触动我的，让我对你刮目相看。你改变、成长了很多。我们在这里战斗，就是在奋斗更好的未来。未来，我跟你一样。姓名、年龄、军衔、职务。赵和，民国16年生，23岁，陆军少尉，总部教导营，战车排排长。伤好了吗？好多了。你开始说吧，注意不要遗漏。主任，您再想想办法。没办法。哎，我说你们到底怎么回事？要招兵去收容处啊，干嘛都跑到我这儿来了？真去了。那收容处的都已经让人领走了。我要是但凡能招来，我也不来医院打球风了，不是？来晚了，你看看，我这留守处医院也没人了，都挑光了。主任，就一个，缺个头信员，部队马上就要开拔了，我是真没辙了。我帮忙啊！不是我不帮你，你自己看看，凡是能活动的，没缺胳膊断腿的。还有谁是没主的？那个小资产阶级家庭出身，16岁参军，8年兵少尉，华中军政长官公署总部教导营的。长沙起义的时候，带着队伍往南跑，铁杆的反动派。要不是实在年龄太小的话，那战犯都够格了。这样的人你要？对不住了啊！添麻烦了啊！走，既然来了，那就放宽心，没啥丢人的。连里像你这样的一大把呢。你放心，咱们部队有纪律，不允许歧视解放战士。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起来，开车！哎，别唠着了，快上！挖啥？报告，进来。把门关上。阿爹，别乱叫，我不是你爹。
离了？离了。也好，我这次过来是向你讨还点东西。哎呀！哎。 过来，过来，快点儿！吴思民，干什么呢？还让他们吃鸡，过来！还让他们吃鸡呢！叫你过来！对。人家今天过年，过了啥年？腊月都没进呢。洋人啊，过洋节。圣诞节。嗯。啊对，我听说啊，他们洋人过年就得吃鸡。是火鸡。什么洋鸡、土鸡的，有的吃的不错。 有人答应他们了，今年可以回家过年，但没能兑现。我们来送他们回家。主任，事情都谈过了，该怎么用怎么用，是块好钢，用在刀刃上。首长，2营4连，哎，还缺一个副连长。首长，恐怕不成啊。4连的唐大成、杨栓柱，就是那谁，组织不合适，老邱去6连吧，好吧？6连那康石头说好了要调回来的。 平时啊，做思想工作一摊儿的，但关键时候你哪壶不开提哪壶啊！我今天见过邱少峰了。你跟他说什么了？跟他说什么？我揍了他一顿。揍他我还用你？还伤心不？不伤心了。我跟老邱本来就不是一股道上跑的车，这些年他也难受，我也不痛快。分开了，反而都轻松了。分了就分了吧，强扭的瓜也不甜。我跟他说过了，从今往后，不许他再来找你。 否则，我和你地底下那7个爹有一个算一个，饶不了他。行了行了，我知道你向着我。瞅你个丫头片子，怎么喜欢舞刀弄枪？谁也管不住你，真是不让人省心。这还不是你们惯的？也是老兵了，多余的话我也不说了。这子弹不长眼睛，自己多加点小心。知道啦。那个赵和。 怎么回事？什么怎么回事？关赵和什么事儿？真没赵和什么事儿？能有他什么事儿啊？现在的男人臭毛病多。好了好了，八弟，我不跟你说了，我走了啊。去吧。没打完一仗，给我报个平安啊！知道了。记着。
带着个拖油瓶腻不腻？别嘟嘟囔囔的啊！人家现在是排长，跟你一样。瞎了眼了。说谁呢？你说连长还是指导员啊？我告诉你啊，你的排长，他的排长，那都是团长和政委任命的，团里头都挂了号的。听见没有你？哎呀，你别老浪费了你。这玩意儿你心里有点数啊，别再犯浑了。啊。埋伏？不像，你啥都知道，瞧把你能根儿的。要真是埋伏，现在就该出来了。汉星 M26的时速是40公里，他要跑你追不上，他要追你，你跑不掉。咋的，狗弄嘴了？这宝贝玩意儿要是能动起来，就是头老虎；要是没了油，就是块30吨重的铁疙瘩，还不如一块砖头好使。别捣鼓了，再捣鼓它也动不了。咋自己还动了呢？这咋小子有声了？准备发射！哇！第二发炮弹，准备发射！哇！这小子行啊，可以啊。这小子能开了，说能开几分？差不多。连长来了啊！王大成这个小子，什么4连缴获，2营的。亮子和一班长是哥俩，亲哥俩。一班长姓周，亮子不是姓孙吗？一个爹俩娘生的呀。亮子是他娘的姓。从小我娘就跟我说，这人得求上进。后来吧，我入伍的时候，我娘她死活不同意，我娘她使绊子，说啥都不让我入，还给招兵的送东西，说啥？说我身子骨不行。嘿，什么范儿？干啥呢？咋的？亮子入党的事还挡着呢？那不能轻易放过呀，绝不够。百善孝为先，背地里骂老娘，
可不应该啊！谁骂我娘了？不是排长，我说的是那个是一班长。我听指导员说，你们是亲兄弟，不是一个娘生的，同父异母啊。我看一班长对亮子还不错。就你，这一天到晚抖机灵，见着铁皮罐子比亲爹还亲，你觉不够啊？我那罐头是给我自己弄的呀，哪回罐头不是全连一块吃啊？咱是党员，对不对？有啥好事大家一块儿来，这才叫觉悟。就亮子那小心眼儿的，他那觉悟能跟我比吗？那你娘可真不容易，后娘不好当啊。我娘和其他的后娘她可不一样。回头跟亮子叨吧几句，财神没了，让他自己心里有点数，别没事就往那个谁跟前凑合。财神刚没几天呢。小时候俺俩打架，俺娘从来都是信他不信我。卷参军这事儿，俺娘都是听他的。剃头挑子，一头热乎。亮子可不领情啊！说起来是亲哥俩，那跟仇人也不差啥。哎，背的什么玩意儿？这是飞雷，我们叫的土飞机。下回见你让你试试。这东西不适合我。是吧？报告，这个是1030高地，这边是美军啊。报告。等会儿。这里，来，这里旁这个。行。这里，哎，我查3个警戒。嘿，啊，那边是美军。这里有2个枪。咱们呀，要从他们两支之间的接触。来一根。来一根。抽完了。如果我们要是硬缠枪插，两边都是敌人，呀，毕竟你上骆驼，到底是当过团长的人，抽不抽啊？那么多废话，抽。听政委说，咱俩差点一块儿打班呢。枪手帮，走。邓金刚，忙不死，人都没了。那从现在开始，怎么着？由你代理6连连长。已经接手了。他怎么样？好着呢。真的假的？真的，好着呢。我们封锁公路，并不包括已经抵达渡口的敌军。You're building the traffic post. Move the track. It's blocking the way. Leave the road clear. 100 feet left. 如果北海的渡口有敌人，一旦公路被炸断的话，这儿敌人就会回援，突击部队就会受到两面夹击。Keep moving. Don't touch the barricades. 我
是挠痒痒。别人的兵力是我们的3倍，有坦克，有装甲车，而我们的手里连机器人的反坦克武器都没有。机器人能这么说？什么可能这么说？你还能再变出一个火箭筒来？其实，咱们还有一件反坦克武器的。什么？知道吗？对坦克威胁最大的反坦克武器，就是另外一辆坦克。废话，现在要是有辆坦克，你想怎么打就怎么打。问题是他们现在有啊。没有。我只想送你。哎，别忘了，这儿还有个会开坦克的人。是疯的。1分010秒，中间有一个时间段，两车相背而行，在这个时间段内，坦克的后面是个盲区。排长，啥叫盲区啊？就是车里面的人看不到车外的人。最多你有45秒的时间，最少你只有20秒。40秒。你不是神仙，不是主播。有毒，拿命赌。赌输你的病就没了，到时候2排怎么办？说对，所以现在2排由你指挥。我怎么了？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爱冒进了？怎么了？不喜欢？这太不像你了。这就是我。Keep slurred. Look around. 我跟你说，我只要一过去，立刻干掉这个当官的。赵哥，他这是去送死！送死！妹妹儿，他命是我的。你们都疯了吗？辽阔征程，红旗招展迎风，青春似火，热血歌声，纵横沙场的旋律，那是凯旋的冲锋。为信念打一朵花，为拯救大道，为和平而战，希望无限，众星之南花。生理盐水400毫升，静脉滴注。做手术是在伤危险。大夫，太晚了，问他把手轻点。大夫，朱大夫，大夫，人呢？这边，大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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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静一下。这是致命伤，已经救不回来了。救不回来了！这是一个，再说一句，小姐救不回来了！快救！救不回来了！救不回来了！你再说一遍，这不是毙了你，根本救不回来了！放下枪，放下！你救都没救，你怎么知道救不了？这不是科学，是见死不救。同志，你不要乱说话。要是能救，我们肯定会救。但问题是现在已经耽误几分钟，就算医生来了也救不活了。是你杀了他，讲点道理好不好？咱们医生来了。医生，ここは病院だ，这里住院而已，不是战场。彼の傷つき方は？他什么血型？适合日本人。坂田医生是反战同胞里最好的。他还有多长时间？まだどの時間がかかりますか？今のこの事故ならばおそらくもって1週間。如果在这里的话，他能坚持1个星期，那就是个奇迹。それも奇跡だ。彼は脳内出血を起こしている。他现在颅内有出血，脑组织和神经组织受损，但是受损的程度不同。この決意と私の腕はここが限界だ。在这里没有设备，我也没有这方面的经验。できれば他の病院に移して如果可以的话，最好让他转院。那到底能救还是不能救啊？你是医生，不能推卸责任。今の彼に必要なのは，现在他最需要的是良い設備と良い環境更好的设备、更好的医疗条件、更好的护理，以及用一下的更好的医生。哎，不是，哎，医生，你不就是好的你啊！我别说，快点儿！至尊后勤的车只能5分钟，快1秒都不能。现在车辆损失严重，后勤压力太大了。快！前进，慢点，慢点，这样。上。完蛋了，你瞅瞅你宝多会做人啊！你再瞅瞅你，那你也不上墙吗？这不是？车上，快点！你该轮到我，是吗？来，我给你举着。西藤，离天亮还早着呢，你歇会儿吧。没事儿，你其实不用跟来。这个时候，你应该跟3排在一起。他把我当战友。快，慢点，上，小心点。是啊，来，快，接下，慢点。注意体温，每2个小时测量1次体温和血压。这车到哪儿？安东，
然后转车去国内荆州。二排长还能回来吗？能活下来的几率都很小，就算死不了，一辈子睡在床上，吃喝拉撒都在床上，叫不醒。二虎，二虎，二虎，我要跟排长回去。后方有人找过排长，用不着你。吴班长，二排长真的要成摊子了。摊子也算是幸运，医生说了，最大的可能是命保住了。植物人。植物人？啥意思啊？植物就和树和草一样，活着动不了也出不了声，就这么睡一辈子。那得通知他家里。他老家在成都，现在这么乱，后方政治部未必能联系上。能睡是福气。排长，排长，排长，排长！想什么呢？啊，想老娘。你老家哪里的？塘沽，海边。我们那边啊，下海的多。我爹活着的时候，家里面有条船，后来他没了，我老娘就给别人补网子。我参军的时候，他哭得不行，就怕我没了，剩下他一个。后来没托人送信回去啊？送过2次。黄堡战役之后，我当了排长，穿着军装，拍了张照片，突然一起送回去。在河南整训又送过1次，让他不要担心。我跟他说，仗快打完了，等打完仗，我就复员，回去陪他。仗打完了，你准备回去干什么？我想把我爹留下那条破船修修，给娘娘上几炷香，出海找神儿。娘娘？我们那边的人都供娘娘。天津老城里有个娘娘宫，每年的香火旺得不得了，都是我们这些个海货给供奉的。那海上呀，风大浪大，有的时候风平浪静的，转眼就狂风暴雨，那浪比城墙还高，真的是龙王爷打个喷嚏，我们就得歇半个月。那应该供龙王爷啊，怎么供娘娘？龙王爷是搞事儿的，娘娘是平事儿的。龙王爷吃人，娘娘救人，当然供娘娘。你说的娘娘，是不是南方说的妈祖啊？娘娘就是娘娘。天快亮了，也不知道前面怎么样了。北岸扫清了，估计应该快渡江了。赵河重伤，你又不在，3个排长缺编2个，才这么2天时间，连长和指导员应该会等你回去。
天放是老兵，老革命，指挥部队没问题。他不如你。谁说的？二排长说的可不算啊。那连里谁都知道他跟天放那点事儿。我要是天放，我一样跟他不共戴天。不是赵和说的。等过了江，估计团政治部就要找你谈话了，提前恭喜了。严兵，小心坦克！把两颗上来！班长，掩护班长！好。想起点什么了吗？你别着急，你能恢复成这样，已经是个奇迹了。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这很正常。脑组织和神经系统的再生是科学问题，但是认知能力和语言能力的恢复，却属于概率问题。赵和同志，早上8点到晚上8点呢，你可以自由活动，但是大夫来查房，你得在。有什么问题呢，你去跟护士去说。医院呢会给咱们留守站打电话。如果把你的脑袋比喻成一个图书馆，所有信息以一本一本书的形式存放在不同的区域，而认知能力就是索引和目录，所有的东西都在。但是你必须重建索引和目录。要多久啊？这是你3个月的津贴，一共18万，你点点。如果呢，你能找到一个点，就能抻出一条线，拉出一个平面，然后构建一个立方体。多久？只要你能记得1+1等于2，那么你学开微分方程只需要1秒钟，只要你学过。这是你的军装，要是憋坏了呢，你就出去转转，
反正离这个市区也近，想吃什么买什么东西的也方便。人民剧院啊，周末会有演出，到时候拿着咱们的军官证就能直接入场。这边房子有，哎，有了，哎，哎，好，但是你要想起1+1等于2，也许需要1天，也可能需要1个月，甚至可能永远也记不起来。走走，来，看一看，看一看啊，看一看。就是这儿。有好再来啊！去吧，晚上6点半还在这儿接你。没事，你写这里就可以了。来，下一组。在那边。没有说问题。啊？哟，这位军人同志，您好，我可以看一下您的证件吗？来，排长同志，请随我来。来，这个来这边，来让一下啊！来，给您包好。哎，劳驾，谢谢啊。我来吧，哎，各位顾客同志，请大家发扬一下你们的风格，让一下咱们这位志愿军同志先买，好不好？我不买。哎，这边请。来，1张20，颜色亮一点。哎，好。按照咱们的规定啊，前线归来的志愿军战士，凭证的话都有1张20的花布。多少钱？当然是免费的呀。哎，快点啊！给。按照规定啊，你还有1斤白糖、2斤水果、2斤干果，然后还有3斤鸡蛋、1条鱼、1斤红肠。另外啊，您还有1双瑞福祥的厚底布鞋。谢谢。这些啊都是免费给您的。这买的有点少吧？这还在太多了。实不相瞒，我要不是实在赔不起的话，这矿石收音机我都想免费送您1台。是啊。要是您想买的话，对，我就收您一个成本价。谢谢啊。你好，这位同志，请问您的随身物品需要寄存一下吗？啊？您给我吧。好。您放心，东西放在我们这儿啊，1件都不会少的。第5卷在。你好，同志，请问您想看点什么书吗？新书。啊，毛泽东选集，1944年。在朝鲜的每一天，我都被一些东西感动着。我的思想感情的潮水，
在放纵奔流着。我想把一切东西都告诉给我祖国的朋友们，但我最急于告诉你们的，是我思想感情的一段重要经历。这就是我越来越深刻地感觉到，谁是我们最可爱的人。朋友们，用不着多举例，你们已经可以了解我们的战士是怎样一种人。这种人有一种什么品质？他们的灵魂多么的美丽和宽广。他们是历史上、世界上第一流的战士，第一流的人。他们是世界上一切伟大人民的优秀之花，是我们值得骄傲。我们以我们的祖国有这样的英雄而骄傲，我们以生在这个英雄的国度而自豪。亲爱的朋友们，当你坐上早晨第一列电车驰向工厂的时候，当你扛上篱笆走向田野的时候，当你喝完一杯豆浆提着书包走向学校的时候，当你坐在办公桌前开始这一天工作的时候，当你往孩子口里塞苹果的时候，当你和爱人一起散步的时候，朋友，你是否意识到你是在幸福之中呢？你也许很惊讶地说，这是很平常的呀。可是从朝鲜归来的人会知道你正生活在幸福中，请你意识到这是一种幸福吧，因为只有你意识到这一点，你才能更深刻了解我们的战士在朝鲜奋不顾身的原因。朋友，你是这么爱我们的祖国，爱我们伟大领袖毛主席，你一定会深深地爱我们的战士。他们确实是我们最可爱的人。志愿军同志，同志，您能给我签个名吗？签什么呀？什么都行。谢谢。我能给您写信吗？伍修权大使在联合国大会上指出，朝鲜的内战在任何意义上都不可以成为美国武装侵略台湾的理由或借口。所有这一切美国清朝武装力量直接侵略我国的行为，都是向中国人民公然无忌的挑衅。中国人民绝对不能容忍，中国人民从不也永不害怕反抗侵略战争。恢复的不错，有想起什么来吗？
有些人，有些事儿，一直在我这里面晃来晃去。恕我直言，以你现在的身体状况，你恐怕已经不适合继续参加战斗了。你头部的碎片已经取出来了，但是子弹贯穿形成的空腔却是难以修补的。况且，从理论上讲呢，那些细小的颗粒是很难通过手术根除的。人的大脑不同于循环系统，那些杂质不可能通过新陈代谢自动排出。也就是说，你这一辈子都要带着它们过活了。那我还能活多久啊？这我不知道。人的大脑是一个复杂的系统。从医学上来说呢，哪怕是切除1/5，你仍然可以活着。况且实际上，你往这个系统里面扔一颗黄豆，也可能把它卡住。到目前为止，我要跟你说的是，你的外伤已经痊愈，但是呢，后遗症、并发症随时可能发生。以后你可能会没灾没病、平平安安的活100年，但是也可能在明天早上死于脑溢血。但是最大的可能就是，你脑中的残留物会在某种程度上引起思维障碍。其实啊，在某种意义上来说，现在的你并不是个完整的你。那我还能回去吗？回哪里啊？郑姐，跟我来吧。给这位排长同志让个位置，他是上尉归队。0200留守处，来吃饭。来吃饭。白面的白，老师的师，模范的范，白师范。走吧。我眼下在军分区警卫营剿匪，川西土匪可不比川北少。我也是排长。部队开拔的时候，我还在医院。后来追到泊头，紧赶慢赶，还是没赶上。哎，你是从前线下来的，仗打完了吗？不记得了。啊？好家伙，你真命大呀！你这是怎么回事啊？嗨，手榴弹炸的。当时首长就在车上，我们军的老政委，行署主任。手榴弹扔下来的时候还冒着烟呢，我抓起来就往外扔，空中就爆了。那大夫说，送到医院的时候，都说救不活了，瞎扯。哎，除了少一零件，哪儿都好着呢。你命也挺硬啊。哎，还是想上前线。部队走了，把你落下了，搁谁心里都不是滋味。心里不安生啊。可不嘛，睡觉都睡不踏实。哎，对了，你刚才说你是哪个部队来着？这个姓马的啥来头啊？马修是名字，美国人的名字搁在姓的前头，他的姓叫李奇微。
啊，都一个样。不，这姓李的是啥来头啊？情报上说，他是美军陆军的参谋长，2次世界大战时期，也就是咱们抗战的时候。他是82空降师的师长。通报上说，这个姓李的收缩战线，加强补给，同时又拉长了咱的战线，让咱这后勤补给跟不上来。没见着那什么麦克阿瑟的比他有多强？也不能这么说，咱是10月底过的江，40多天咱就收复了平壤，70多天咱就攻克了汉城，然后呢，仨来月，咱就沿着这汉江来回拉锯，不痛快，不明白，这个姓李的，就是跟这个老麦头不一样。李奇微和麦克阿瑟不一样，他是伞兵出身，考虑问题的时候更注重战斗相关的细节，气候、地形、兵力、火力、对手的特征、敌情、我情这些个因素。麦克阿瑟将军是从战略层面上来考量，而李奇微是从战术层面上来考量。打个比方说，麦克阿瑟这个总司令，他是以师和团为小单位进行战役部署，而李奇微呢，是以营和连为小单位进行战役部署。都直接指挥到营和连了？不是指挥，而是指在做部署的时候具体的考量。也就是说，对于底下的部队所遇到的具体困难和具体问题，麦克阿瑟顶多考虑到师长和团长一级，而李奇微能考虑到营长和连长一级。那为啥？因为他是伞兵啊。伞兵？这伞兵又咋了？一个师的兵力就这么从天上这么飞下来，很有可能会分散在几十公里甚至上百公里的范围内。也就是说，在这样的作战条件下，如果你是师长，从飞机上跳到地面上以后，你指挥的很可能不是一个师，不是一个团，甚至不是一个营，而是一个连，甚至一个排。啥玩意儿？一个排？那他这师长还咋当啊？没办法，事实上，能有一个排就不错了。在空降作战当中，就算一个师长身边连一个兵都没有，身上一把枪都没有，都是很正常的。因为一架 C-47运输机最大的运载兵力，也就是一个排，而且这一个排跳伞的时候，还未必都能跳到同一个地方。作为指挥员，也只能因漏就捡，能收拢多少兵力，就使用多少兵力来作战。有收拢一个排就用一个排，有一个班就用一个班。所以说，一个步兵师的师长可能早就忘记了如何当好一个连长，但一个伞兵师的师长，无论在任何时候都必须是一个合格的步兵连长。呀，不是，你咋懂这么多呢？茫茫冰原，烈烈西风，漫漫长夜，脉脉苍穹。曾经有人在风雪中跋涉，曾经有人在大雨中前行，让天地恢复了颜色，让青山苍翠，大河奔腾。
曾经有人被子打，洞穿了躯体，曾经有人被烈焰灼烧着灵魂，用生命铸造着和平，守护着不远的天空。曾经有人，曾经有人燃烧青春，奉献生命。曾经有人，曾经有人，他的热血，我的长城，包围着我们的利益。F4U7, Air Force, Navy. Hi, I'm Air Force. Corp 4 Air Force. Harrow down. There you go. North Korea. China. 老唐，飞行员抓到了，赵和正审呢。这都摔散架了。 Listen to me. We are Chinese People Volunteers Army. You are my captive. According to the Geneva Conventions, you can keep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of course, not your weapons. Geneva? You know Geneva Conventions? We are civilized. “这里是平原，这里是右岸，这个地方是我们现在的位置。按照地图上标注的，敌军在北部山区部署了一个临时机场，距离我们现在的位置大约50到60公里，沿着公路走就能到达。这是个什么地方？就这里。” 连长命令，这里机场。走走走走，快，跟上。飞哥，飞哥，上回见着他在哪儿呢？ 天上！现在他在哪儿呢？4连救护！你想让他飞一下子？可以，行呀！离远点啊，危险啊，危险！别飞起来刮着你们脑袋。飞快点，飞呀！你干嘛呀？我这一看里面有个拉杆啊，拉不拉一下子？拉一下！
拉一下，拉！哎，你可拉倒吧！谁拉倒？谁说拉倒？没拉着吗？不是。赵和，这玩意儿咋开呀？你让他动弹动弹，是吧 ？F86配刀。哎，别着急啊。虽然赵和不理我啊，但我有一个重要的事这玩意儿向你宣布。能动弹起来。从今以后，4连1排1班改名叫做大飞机班。老年一不够急，换装备了。干啥玩意儿？都给我挺直了。是你晃啥呢？给我站好！我去，你干啥呢？都有感情了。什么连长？你这又换新的了？重机枪3挺，你答应我的。啥时候事啊？不是你给我站好了，回。二虎，有。把枪给我。好，原来那把枪给我。好。这么好看。我了。水帘柱82支，波波沙25支，还有捷克捷拉夫大转盘12挺。那个索克洛夫送上执勤的我递得了。31是60排3门，谢了。完了。哎，别。干嘛？雨3万在我这儿呢。谁？雨3万？真假的？真的。下一个。在天上。你说这么几个咋飞上去？你这个洋烙捡得高级啊！发财了。财是过路财，要落不到咱手里。哎，兄弟帮个忙呗。班长，你说这家伙给这老美阔气啊，人都跑没影了，热水都不停。咱要不咱洗啥头啊？我这开着门，你直接洗个澡得了。不用，能用热水洗个头，已经很奢侈了。你说女人她在这队伍里，她就是不方便啊，委屈不？你哪个眼睛看到我是个女的？我可听说了，你男人是团长。吴思民，你听谁说的？你就说是不是吧？我还听说了，你要是不来这儿，不下到队伍里，那你也是个营级干部，那可比连长、指导员官都大。怎么着，想换班长了？那哪成啊？这话谁敢说呀？是吧？出去。这。报告。进来。班长，连长叫你。知道了。是。连长，您找我。你俩聊。惩前毖后，治病救人。好起来了，先走吧。你还好吗？很好。我听司连长说你当班长了。是。美国人可不是国民党，和日本人也不一样，在前线要多留神。说完了吗？说完我就走了。怎么？
子叫盛秋啊，下连队当兵。我来可不是求你原谅的啊。我们已经没有关系了，不需要我的原谅。你看你这个人总是这样，谁和你在一起也不服输。我认为女人弱一点不是坏事。你太好强，太好逞强了。我承认我错了，对不起。你要跟我离婚，我跟你离。但我希望你回到文工团，过你自己的日子，不好吗？你什么意思？这场战争跟以往的都不一样。美国人有飞机，有坦克，一颗凝固汽油弹扔下来能烧死我们一个连。兵力密度、火力密度、物资补给，省得起10倍、上100倍。然后呢？回去吧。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从小到大，大家捧着你，让着你，没关系，可以。那在这儿不行啊！美国人不让，子弹不让，炮弹不让。邱少峰，我们面对的是美军，是武器火力最强大的军队，他们不认得我们是谁，他们从来不认为该知道我们是谁，所以我们来这里了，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的人把血洒在这儿，不为别的，就是为了让敌人知道，我们到底是谁。哎呀，大成啊，这3湾啊，来头不小啊。人怕是要调走了。调走？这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呀。那5班咋整啊？谁来带啊？你以为我愿意啊？没办法，那个姓邱的连长说的是有鼻子有眼的，之前是不知道，现在知道了，你还能拿人家当向导使唤？这么大的事儿，不跟团里说一声吗？咋问呢？你让团长咋说呀？说是还是不是？这事儿能问吗？本来就是人家2口子赌气，啊，你还真拿人家当5班长用啊？论党龄，论军龄，人家才是老革命，咱们都是新兵。首长的闺女，不是咱们军，咱们军长姓吴，他姓宇。那你说的跟真事儿似的，骗你我是孙子，人爷们儿都追过来了。后勤的那个连长，听说以前是个团长，犯了作风，给撸下来了。发冬装的时候我见过，看着还行啊。首长家里的事儿，谁说的清楚？那你怎么知道的那么清楚啊？侦察兵出身，情报工作。情报工作。
知道欺负我，真是拿你没办法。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起来，开车。同志，麻烦让一下。怎么了？这把车出来的？啊？没事吧？没事儿。哎，听说那汽车连那邱连长是你男人啊？我男人是谁？跟你们有关系吗？你们怎么都那么爱管闲事儿？上次发冬装的时候我见过他啊，看着不像坏人呐。谁告诉你他是坏人了？不是坏人，那你哭什么呀？谁哭了？你哪只眼睛看见我哭了？没哭？没哭。真没哭啊？没哭。行，没哭就没哭吧啊！既然没哭，那你说，我凭什么跟你说呀？这么说话就太没人情味儿了吧？怎么说，咱们也是一个弹坑里面打过坦克的战友，那一炮弹要是下来，没了你也跑不掉我呀！鬼门关前面都一块闯过了，还有啥破事不能唠唠的啊？说说。谁破事儿？你才破事儿呢！说说。口令！口令！你个大头鬼，怎么回事？我的车你也敢拦？营长好，快走！敬礼！李斌，李斌，我是个孤儿，我不知道父母是谁。我有8个爹，他们捡到我的那个晚上，下着大雨。他们捡到我的那个地方叫三湾村，所以我就叫雨三湾。那时候你多大？2个多月吧，我也不太清楚。当时我被裹在包袱皮里扔在路边，包袱皮上绣着我的生辰8字：丁卯、丁未、丁卯辛丑。算不过来。民国16年8月1号，那一天，一群热血好胆的英雄好汉，在南昌城做了一件惊天动地的大事儿。你是南昌人啊？有心。营长，哎，营部都废车了，难怪一换上就换了个大满贯，咱这也是阔了。你想什么呢？这是师长的车。师长的车您都敢偷？营长，您赶紧开走吧，别连累咱4连啊！你小子，狗嘴里吐不出象牙。营长，这次来啥指示？师长把车开到团部啊，团长把车开到营部。我就开到你们这儿来了。啥？营长，指挥层级前置了。老同志还是老同志啊，
师长蹲在团里，团长没了事儿做，跑到营里。怎么样，唐大成啊，把指挥权交出来了。哎，别！营座，咱4连渺小，待不下您这尊大神。要不您去5连？教导员在5连呢。6连，那就6连了。副营长在6连。营长，咱不带这么欺负人的吧？找骡子。8个。对，8个。当时他们的番号叫工农9班，加上班长，一共才8个人。年纪最大的叫老陈，我管他叫一爹。后面就是2爹、3爹、4爹、5爹、6爹、7爹、8爹。8个老丈人，你男人挺不容易的。牺牲了7个。还剩1个。过大渡河的时候，一爹还在。当时他是党支部书记和其他的战友们从铁索上爬过去，给大军开了通路。他牺牲在直罗镇，死在东北军手里。2爹死在平型关，3爹5.1大扫荡的时候跳崖了，4爹在关家挠被鬼子的炮弹炸断了1条腿，失血太多没救过来。5爹后来去了上海，死在76号的手上。6爹过草地的时候犯了错误，一直在炊事班背锅。后来主席过问了他的事，做了结论，调到平西去了。43年局面紧张，他每天亲自盯电台，走几十里山路送情报，累到吐血。咽气的时候，还在亲自起草电文。7爹在延安去了炮校，后来又去了东北。48年10月初你在哪儿？我在新里屯。7爹在易县，朱校长要上去看弹着点，他不放心，就跟着一块儿去了，踩伤了反步兵地雷。满门忠烈。大致可以了解，平壤之敌正在撤退，其主力已撤至平壤至38线之间，其后卫自上至平壤以北及东北地区。你们要于5日派出1个师或1个师的主力向平壤前进，届时伺机占领平壤。这是致司给军里的命令。连长，这个语气像是中央军事委员会毛泽东。是。我是抗大年纪最小的旁听生，当时个子矮，穿着大人的军装，当裙子穿。延安保育院那群野小子，从上到下都被我打个遍。那时候不懂事，经常半夜摸到杨家岭去要果子吃。警卫局最头疼的就是我们这群调皮捣蛋鬼。我听说延安的抗日军政大学，好多大人物经常去讲课的。毛主席总熬夜，烟抽得凶。朱总司令枪法好，百步穿杨。你还是八路里面的黄埔啊，天子门生啊。黄埔本来就是我们的。嗯，是你们的啊，你厉害。对了，你八爹呢？政治部主任。咱们军。咱们军。在咱们军当官，为什么派你来前线啊？我为什么就不能来前线？
我跟你说啊，我说了你不要不高兴。战争这档子事儿，生也好，死也罢，我们这些人就是这样的命，活着死了都是这么一回事儿，是不是？可你不同，你是位列仙班的人，轮到谁了都轮不着你。你现在拿起枪了，还会这么想吗？我现在拿起枪，是为了财神，为了二排。很多事情我以前想不明白，现在渐渐明白一些了。就像我不理解为什么要拿着炸药包去炸坦克，现在理解了，心甘情愿。既然都是拼命，凭什么你就可以，我就不行？因为你有的选，别人没有，所以我想不通。因为这场战争，对我们来说，是当仁不让的责任。没有人可以置身事外，任何人。伙食不错啊。周念宇，一般的，咱这些东西都是老毛病了，甭管到哪儿，见着铁皮罐子就往怀里划了。哼，老年鱼还活着呢，活着呢，活着好着呢，结实着呢。前些天呀，在东县冻了一家伙，全给冻坏了，这不好东西就都充了公了吗？咋样，营长？哎，这武道庙也就过了，该说点正事了。这陈天凤和赵侯的任命，官已经批了。太好了，这玉三湾的任命啊，也批了。我和教导员啊，都签过字了。批了？啊，批了。营长，是调令还是任命？什么调令？你们不是推荐他做5班的班长吗？不是，他不是。你是不是听到点什么了？不是，没有，啥也没听着，没听着。搞得什么名堂？我就说嘛，我们是革命队伍，没有那些破事儿。第二件事儿，马上要进平壤了。咱们师和朝鲜人民军第1军团共同担任卫戍任务。这军容军纪得给我好好抓一抓。是。营长啊，你让我上去坐会儿呗。不行啊，这是我的车，你是连指挥官，你得跟连队在一起。这连队啊，走路你就得走路，连队坐车你才能坐车呢。这是你的车吗？那是你师长的车，你偷来的。借来的。你让我坐一会儿又能咋？是不是？反正师长不在，对不对？要不你上来坐坐？行啊。哎，连队，我指挥。你走吧。前卫警戒安排了没有？前方带着老年鱼和木头在前面呢，放心吧。哦。啊，行，你慢点走啊。慢点走。放心吧。
从1950年9月21日到12月6日，以美军为首的联合国军在平壤进行了为期45天的肆意破坏和血腥屠戮，整座城市化为一片废墟，无数朝鲜军民惨遭杀害，侵略者的累累罪行罄竹难书。这帮杂碎。这就是我们必须来这里的理由。别睡啊！干啥呀？
来啊！啊，好，走，行。我贴点柴火。一排负责从这个接口到桥头，桥头以西由3排负责，2排做预备队，随时支援突发情况。纠察和巡逻的重点是收缴各种型号的武器和弹药，检查各处军需仓库的封条，维持治安和秩序。遇到攻击可以还击，尽量控制影响范围。2个小时向我汇报一次，遇到突发情况，随时向我汇报。明白。报告。这位是崔成宇大尉，第1军团联络官。 이분은 당대성 중대장입니다. 叫我老崔就行。我在独6师教导队干过，给中政委干过警卫员，所以能整几句东北话。哎呦，您会说汉语啊？给你们派联络员啊，不得派个娘家人啊？行了行了，别说了，赶紧坐吧，快坐。老崔呀，我正犯愁呢，语言不通，鸡同鸭讲，这联合执勤咋搞？这回不用犯愁了啊！你是鸡，我是鸭。 咱们俩都是一个勺里烩出来的，老乡见老乡，两眼泪汪汪。有什么章程呢，你就跟我说。不合适呢，咱俩商量，好了就执行。你看这么干是不是就妥了？后面这几个都能听得懂啊？他们整不了中国话，都能整了，就不用我这联络员了。行，明白。那咱就这么整。我们的人归我管，你们的人归你管。我们的人犯了纪律，交给我，我收拾他。 你们的人犯了纪律，交给你，你来处理。老美和特务2家一起管，中，就这么着。 우리는 초등학교 때부터 일본어를 배웠어요. 그들은 우리가 수업에서 조선 문자를 쓰는 거 허락하지 않았어요. 쓰면 벌을 주어요. 그들이 우리를 2개로 갈아놨어요. 아, 小心烫啊！ 잘 먹겠습니다. 手艺可以啊！当年跟着杨林叔叔整整2年零7个月，当然不能光学说话。 그들이 반대할수록 우리 목소리를 내야 합니다. 우리 문자로 그거 세종대왕이 창조한 문자입니다. 그들은 지식인이라고 우리들이 언어를 소멸하려 합니다. 씁니다. 周念宇，你听得懂吗？在那啊？听不懂，听不懂，我是真听不懂啊。但是我得热情个天放。
을미 장군이 아들 나라에게 평양이 보위자가 되면 39개월의 시험을 거쳐야 한다고 말했습니다. 以密将军告诉他儿子纳来，要成为平壤的守护者，必须经过39个月的试炼。 을미 장군이 명예를 지키기 위해 젊은 사람들 깊은 산 속에서 为了捍卫以密将军的荣耀，年轻人们决定进入深山密林完成试炼。 나라가 오기 전에 아버지를 보살피는 纳来临行之际，将照顾父亲的重任交给了自己的恋人高飞， 그녀는 무장군 동무같이 아름다운 一个像她一样美丽的姑娘。 他说你漂亮啊。这故事你听过吗？ 杨林叔叔很少给我们讲故事。